Hello，大家好。自驾西藏回来也有一个月的时间了。那这一个月当中呢，我也总结了很多网友的留言和评论。那关注比较多的一个问题就是，你为什么一个人去西藏？你不会觉得害怕吗？你不会觉得孤独吗？那今天针对这个话题，我想来跟大家解释一下。其实我在出行之前并没有考虑是一个人的，因为之前有约了一个比较好的朋友，我们是打算一台车两个人这样子，去到西藏自驾，然后刚好他也会开车，我们可以轮流驾驶这样的。但是在出行的前两天，他是因为家里有事情就没有办法跟我一起去了。那此时怎么办呢？我的假已经请了，然后自驾游的装备已经全部都到货了，最关键是我那种出行亢奋的心情已经没有办法再回去工作的了，那怎么办？那我经过一个下午的，深思熟虑，所以我决定硬着头皮一个人去西藏，就是这样。然后呢，我就按照原计划从10月12号出发，然后经过4个省份到，从川藏线进，从滇藏线出，这样历时26天，中间还去了珠峰大本营和阿里的小本线。这样就是26天就完成了我人生的第一个长途西藏自驾之旅。那此行我的收获还是很多的，有很多感动的和感悟。那也有一些疑问是网友留给我的，也是曾经我有的疑问，就是为什么有一些人看上去很有时间，然后都不用上班，然后还有钱在路上玩，对吧？今天我想跟这个话题跟大家来解释一下。我的时间是因为我有每年有15天的年假，然后再加上请了几天的事假，加上还有一个双休的周末，对，这样凑足了一个26天的一个假期。对，那我的旅费呢，是我一年薪水的结余，我除了去家用，然后还有其他的一些乱七八糟，我有些结余，那我就不，我把我是不会买那些名牌包和一些高档的化妆品的，所以我的结余就都用来作为此行的一个旅费，对，因为我每年我都会要给自己安排一次长途旅行的一个计划，对，这样的。那我此行的一个收获呢，就是胆子大了一倍，车技提升一截，然后看上去老了3岁，我个人是这样觉得，因为西藏的那个紫外线真的是很强啊，就是皮肤会觉得有一些长了一些斑点，但是我无怨无悔。对，这就是我的一个心理上有一个巨大的一个满足。那好了，那通过这件事情呢，就是我有一个结论，就是说，如果你什么事情都考虑去组团呐、去结伴呐，那我觉得你会错过很多的风景。当然，你有合适的旅伴，那更好了。当然，没有合适的旅伴，你自己一个人上路，其实也没有什么不可以的。对。这就是此次出行我回来一个最大的一个感悟。那好了，今天我就跟大家分享这些。那希望余生我们都可以按照自己的意愿去生活。对，拜拜。